县主果真不解风情。我确实不解风情。太史城有何高见？金星合月本就是难得一见的奇景。县主虽不信鬼神之说，然竟偶遇此景，怎么不算运气呢？太史城果然是来劝解我的。我不是为了劝解什么，是非曲直，县主自有定夺。只是此景难得又特别，我希望县主见了美景之后，心情能好一些。所以这金星合月有什么说法？自然是阴阳和谐，国泰民安，好事将近。还不是被我说中了？县主若不信，又何必问我？今日就姑且信一次。不过这么大的夜空，只有这一颗星星作伴，多少有些孤单。彼此陪伴，怎么会孤单呢？也是，平日里都是繁星满天，好不容易有独处的时间，我们却在这儿搅和了他们的心情。良辰美景莫辜负，我们不是搅了他们的心情，而是共享了他们的安宁。县主，我去查了，上市局的夏13虽说为人谦卑和顺，但他待人太过客气疏远，所以其他人与他没什么来往。不过这夏13很奇怪，他自称是孟州人，但有一次说漏嘴被人发现，他其实是万州人。而且你看他文文静静的爱看书，但上市局的内侍们都说他力气很大，掌骨体弱，很是娴熟。老大，不如我飞出顾司职，让他去万州查查。好。劳烦顾司职跑一趟万州，不过不光要查夏13，还有裴玉。裴玉也是万州人。什么时候的事？昨夜情况与之前一样，尸体被破坏严重，且数量更多了。你们是怎么看守的？县主恕罪，我们从未松懈，已经几日没休息了。昨夜只是换班那一刻没有人，谁知道便出了这样的事儿。奴婢只与药童说过几句话，不曾与医监们相识。县主，湿气尚未平息，还是不要来此处的好。偶然得了几本医书，想着你兴许会有用，特意在等你。县主有事便问，不必这般客气。进屋聊吧。这几日，你是不是都没有休息过？湿气未消，还不是休息的时候。总是待在这儿，再健康也要染上病了。我倒是更希望自己能得病，知患者之痛，就能更好下药了。你这样一直一个人撑是不行的，太医署那帮人再不济，也能帮上你。你说过，人心隔肚皮，你很难看得清。其实世人大多都会伪装，哪有真的能做到至情至性之人？县主想说什么？我听不大明白。若想找全无伪装之人，除非真能把人剖开看看，里面那颗心是什么颜色。那当然是不行了。但我也好奇，
人这一层皮囊之内，究竟装的是什么？裴一公，你作为医者，难道不好奇吗？我只负责救人，杀人的事我不做。剖尸之事，你可有听说？又有尸体被毁了。嗯。这里的尸体都是染过石气的，县主刚康复不久，还要多加小心。回去记得把外面的衣服都烧掉。我还要去看那些工人，此处不便招待，县主早些回去吧。多谢。他这是防备了你。我不清楚。我虽然觉得他对我生疏了，可那更像是真实的他了。其实他并不喜欢与人交际，也许本来就是冷漠的。国兄的信。慈上堂的裴玉是个男孩，而且裴玉所写的书信中，自己和当年一样，所聊到的宫中趣事也都确有发生过。所以这个裴玉也在宫中。那现在这个裴一公又是谁？裴玉入宫记录的确是女子，本是男子，随宋怀幽进宫，却变成了女子。哎，今日为何不是夏13来取药？他昨日染病，被送去掖庭宫了。这里就是夏13的床铺。这是他看的？对，他喜欢看这些，说话也文绉绉的。他懂医术？是啊，我们有个小伤小病都不必去求人，他都能帮我们解决了。所以每次也是他去太医署拿草药的。信主。这刀口和停尸房的尸体上是一致的。难道他才是真正的裴玉，也是停尸房里的破尸？当年慈善堂那些动物，黄浦通发现无头老鼠，其实都是他杀的。他懂医理，却成为了内侍。而现在太医署里的裴玉，不知道用了什么方式和他对调了身份。染病的人会送去裴玉那里，裴玉有危险。夏13没有被送来掖庭宫。夏13找到了，在哪？是他，他是剖尸人。你不是裴玉，他才是。他身患石气，你若不医治，他也命不久矣。何须如此？出去！都出去！为什么不抓他？他杀了人，还不能证明他就是凶手。死者总不会自己开膛破肚啊。无论他是不是凶手，他都跑不掉了。
你就不怕他畏罪自杀？我不会给他机会。交给他一说，要快，大声。县主，我来了。药方，交给太医叔。你说的没错，我不是裴玉，死的那个才是我杀了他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叫阿莹，是一个罪孽深重的冒名顶替者。不只是夏13、宋怀幽、黄福同，还有停尸间里被开膛破肚的尸体，都是我干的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，我的同僚们没有告诉你们，我天性如此。既然如此，我也没有必要浪费时间在此。县主，请告诉太医叔，药方需要根据脉案和病情进行调整，才能对症。脾胃虚弱者需先服用调理脾胃之药，再用此方。让他们切勿耽搁，救命要紧。这是阿莹每次给苏婕妤送去的药方。他们见面的日子并没有规律，夏13是如何提前得知阿莹要去送药的？上食局不太能知道太医叔的安排，况且大部分时候都是突发状况，不大可能提前知晓。这些日子一定不是随便定的。这药是治疗风湿的。阴雨天，上个月的这几日也是雨天，我记得很清楚，清明、谷雨前后两人交集很频繁。其他有交集的日子，只要去太史局查证天气记录便能确定，想必也都是阴雨天。根本不需要私下联络，老天自会给他们信号。县主，这是做什么？从夏13身上剥下来的衣物，仵作说怕染病，让我赶紧烧了。既然你不愿意说，那我来替你说。裴玉入宫不是为了报仇，你们二人依旧是朋友。我猜，当年你能随宋怀幽进入太医署，并非谋害裴玉，而是他把机会让给了你。你性子不受拘束，在慈善堂处处受裴玉照顾，他放心不下你，便也设法入宫，即便是成为内侍也在所不惜。他护着你，报复那些欺负你的人，杀掉那些把你逼上绝路的人，而你阻止不了他，就只能帮他遮掩罪行。我说了，那些事情都是我做的。堂主曾说，你在慈善堂时总偷偷剖杀动物，正如现在的你，剖开病人尸体，只是想要弄明白病灶究竟如何影响人体。为了让你研究出药方，裴玉不惜自己染病，这是他最后一次帮你。你胡说，你没有证据。你们平日装作不认识彼此，其实一直在见面。3年前的雨水节气，是夏13入宫后你们第一次重逢。干嘛一直皱着眉啊？
我虽然被关在里面，但起码还活着。我会救你出去的。我知道。我想让你相信，我会救你出去的。我相信。我知道你在期待什么。你虽然没有找到嫁祸端王之人，但你知道，那人一定在盯着你。你此次落难被圣上赶出宫，对他来说是天赐良机。你在期待他急不可耐，你期待他对你下手，这样你就有机会能够抓到他。什么都瞒不过你，还说自己不会卜卦算命。那你告诉我，我是不是一定会抓到他？他是要杀你，我也是要杀他的。但他不值得你搭上自己的性命。我一定会救你出去的。出去之后，我们一起想办法。可不可以请你给我一点时间？在这段时间里，不要伤害自己。这世上怎么会有你这么好的人？看来我的命也不是一直不好，我也没有那么糟糕。你一直都很好，你的命也没有不好。有人行恶事，我就陪你把他找出来。凶者失之，前过无常。种下恶因的人，必定会得恶果。我会让你看到的。县主，太史城真的到时辰了。走吧。希望你能明白我。裴爷，不要让任何人伤害你，更不要伤害自己。放心吧，有你在，我才舍不得死。县主，房间月白还在布置，很快就能休息了。不行，15年没回来，我还想再转转。这宅子很大，只有我和月白2个人，全部整理出来还需要些时候。不过县主喜欢去的地方，我们先紧着打扫；不常去的地方，我们最后再收拾，这样县主也能住得舒服些。回自己的家，
怎么住着都舒服。县主，你没事吧？县主要进去吗？我想办法把门打开。你还有开锁的本事？那倒没有，这锁虽然是新落的，但门已经糟了。我可以想办法把门卸下来。你跟我久了，倒是越来越像了。其实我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是怎么想。既然他替我做了决定，就先不进去了。县主会算命？是太史城。活着回来了。老鬼头，你害我！彼此彼此，对付个黑羊也需要这么久吗？他有驼龙，我能活着回来，你还不夸夸我？放火烧人老巢，夸什么呀？不是我，是他自己干的。他死了。怎么，舍不得？他那还是有不少好东西的，可惜都见不得人。东西全烧了。那不至于。啊，